我係鬼鳳，我係一個小說家，對藝術家朋友嘅家比較啲，定一個老朋友，點二家比，聊一段客家嘅風法。各位觀眾大家好，我係鬼鳳，歡迎大家嚟到暗上風法。今日呢請到嘅來賓係青根語讀細書院嘅調家曾建富，做一件可以見細書店嘅調家。我先請這建富嚟，老大家問下好。觀眾朋友，主持人，大家好，我是青根語讀嘅建富。其實今日請建富過來吼，你其實想我老建富聊一下一個問題，就是講其實建富你也桃園嗰邊開一間像獨立書店咁樣嘅小書店嘅。嗱，你到台北開個書店吼，就獨立書店吼，到台北市啊，其實感覺有些冇不一樣。你先轉到遷走嘅時間，其實個建富係樣嘅想到我老自家太太。鄉下轉到桃園羅浮嗰邊去開咗咁樣嘅同甜度好嘅一個獨立書店。就呀，你開應該係你開前5年開始，你就會想講，你下酒店太年講一路挺順遂嘅拓出前條路，不過知道人生行做得嘛該還有意義嘅事情。一直出安樣嘅想法，出開始講，你好看書，不過你下書店親像越來越少，你自家帶桃園那邊，尤其南桃園那邊，真正轉去唔知我去哪上會看去親書看書嘅地方，然後就講，你自家有可能開書店嘛？不過你個想法出想5年，因為當年我算一下。開唔下又會多，一直都你可以開幾年就啱啱未出城，啱啱從龍潭啱啱帶，我太太佢從台中做條路，我從新竹，因為我現在聽說唔係一個好嘅家庭可以有嘅生活嘅方式啦，就像講你做得來吃定開一個書店，開一個你想你自家厲害後生人想看到嘅書店，希望係書店，你吃點來做出來，看做會出來嘛。不過最有一個點我講，因為開書店冇賺錢，就像剛剛講嘅，你開書店一定要賺錢哦，真係當難啊。太一開始點會想到開書店，然後先前係做一個工程師，太太要做台中做企劃，佢因為畢竟係天平就冇平衡啊，所以講先年改變嘅嗰種力量係動態啦，不過開得獨立書店嘅一個實體嘅通路，不過你要做有一件 work 嘅一個 visual，這樣辦法本開始一做獨立書店嘅一個策劃，跟你話迄差唔多一件 work 嘅咯，然後有你話伊老咧 work 嘅，我啲係一個 logo，老有親戚關係一個 logo，因為老咧 logo 又變到一個按有特色嘅一個獨立書店，你見過會發生乜嘅事情？在厦門開以前，就會想講，你到底會開樣嘅一間書店，你冇想去開到幾方，因為你厲害人哦，自家冇好去幾方，然後知道青島人厲害，其實佢去前嘅地方，想去嘅地方，較接近自然，所以你就講，厲害人嘅生活方式都透過大家後兩年。好去地方買東西啲咯，冇咁樣嘅，睇下啲，反而上去行到下冇嘅地方，下吃人嘅地方，去爬山啊，去山度食飯啊，你下都青島，你想講，佢書店做嘛做唔嚟開到呢種嘅地方，佢無單單係一個買書嘅地方，佢咩係一個做得去休閒去放鬆嘅地方，所以你就想講，你嘅前嘅地方一定會有吃人嘅地方，一開始我爸。本來想開一部下啦，我講唔係，我講佢冇上愛人，從下開到愛人，我就講好，繼續附近前，我爸就講，佢古厝嗰邊，佢頭嗰邊有一個叫老木屋，佢有臭平，你哋話，望佢幾時其實上去大小你嘅開書店，其實凊彩講啊，去看咧，一開始看到說，真嘅你呀，雖然個地方蠻整理，不過。佢有台書，有抽屜旁邊嘅田，
哦，你就知道说，这条地方可能做得咯。做得。因为你讲地方当然挺重要，不过你忙做你嘛干咩唔ดี啦。就像讲好，你做开始做啲我有乜問題，你當天天的去解決啊，去搞個工作。因為阿弟哦，當年吼給建福做一家下一本咧開書店啦，第一年哦，啦第二年，然後等等第三年那樣，哦第四年忙出來啦，來一本嘅繪本閱讀處方箋那樣。啊，所以咧可能咧當年那樣看得下伊哦，咧3-4本書吼，可以建小書店吼。真叫我變成開書店的 DIY 方式啦，變工具書啊！所以大家看，你話開書店底部有當到艱苦談嘅，從頭一本、3-4本書底部就可以看到。對書店有7家一個想象，一個想法。佢你書店開了3-4年嘅，所以按轉到佢個空間跳過去看咯。究竟你知道咧3年來、4年來，你這個理想當包一個書店有做到冇？一開始我當然出一本，本來你打算就出一本啊，因為最難的就我開始做，開始做會遇到乜嘅問題。不過到第2年你知道，一年你做嘅東西輕多，知道邊頭個上班7-8年嘅經歷嘅東西行下多。哦，不過第2年開始你知道講輕多，你愛改變、愛嘗試嘅東西，嗰種東西。累積下來經驗沒有，你知道講，唔係下一本嘅，唔係聽嘢，唔係實定下，因為還有東西想同大家講，因為大家會問，大家去電話會問，就是因為開到你下聽嘢呢，你聽嘢想去做乜嘅，我講好，咪強下下來，啱起嘅過程就想講，一方面你算行後生，真係後生你下唔知要做乜嘅。哦，佢想去創業，佢想去做乜嘅自家嘅興趣，不過佢沒有太多疑問啊。佢就想講，看你看到做了做得，佢自家沒有想去做，樣去創業，佢就問你想講，呢種嘅東西用講嘅，大概講嘅冇清完整，咩不夠清楚啦，咩有啲講題佢冇寫下來，佢哋就冇出寫下來。因為你睇。書店用一種書的方式來打開來哦，聽得應該就會越來越多人去想講，我有辦法開隻書店冇？因為挺難的，我是做一開始的時間，真嘅當難。因為你隻事吼，又沒人自己上嚟做，有老嘅太太強下做啊，所以我先問一下吼，因為太太青春有一隻特殊嘅裡面吼。不管唔做頭家，佢做頭家；唔做員工，佢也做員工啊！樣兩個人就強下，其實佢對咧開書店呢件事情，佢自家親做上開嘛。其實開書店親做吼，應該係佢先開始想。哦，佢先想。佢先想，我就想講，你想開，唔過你又知道又唔敢開。哦，你我就講，所以嘅前面嘅經驗從喺度討論啲我咩看到講。其實我認識嘅咩係想講奇怪嘅細妹係種好看書多啲，頭個從下教態嘅讀書嘅印象就係說學教作業，寫東西然後考。不過我都太好認識佢，開始看好多其他書，我就從佢嘅書櫃裡面切，我就講其實看書嘅感覺係冇強用嘅。看到嘅東西，自家規則，你看睇本書，你剛剛自家都冇咁樣。張偉迪講看書嘅價值，係，佢想講，佢傾向去開間書店。如果佢講書店做唔下，因為你下冇人看書，冇人買書，跟住我就講，冇any做嚟試看啊。所以佢睇過嘅專業係企劃，我係專業，我係資訊，工程，係。我係寫來就做的寫來寫做，所以裝潢做木工啲啊，幾多嘅東西，所以你兩家就開始分工，開始做，你就是說，冇做真嘅唔易啊。開始試看啦。其實你吼應該要來想下嘅，談一下你當事人吼，就係一開始本建福想到開書店，你當事人去想講你樣嘅開始。不過作為咁多年啦，你咪要談嘅當事人就係建福嘅太太。你用去談，佢利用啥開書店嚟經過，你安尼看一段 VCR，來看建福老嘅太太到底係點樣嚟講開書店呢件事情。
书架到底要做多高多宽啊？我也不知道哎。什么不知道？你要开尺寸规格给我，不然我怎么做？多大多小？哦，你动动脑嘛，你自己思考一下啊。我有100件待办事项哎。到底是谁要开书店啊？你为什么老是那么容易生气又没耐心？哪有？明明是你。那个，我觉得那个书柜应该要做那种形式的比较好看。喂，你到底有没有在听啊？这本二手书为什么没有定到价格？我也不知道，可能是我不小心漏掉了吧。怎么会漏掉呢？每次你都说漏掉，你做事情怎么老是这样粗心大意呢？拜托，二手书有上千本哎，我总是会漏掉几本嘛，我不是故意的。每次都这样说，不然你要怎样？你再这样子，老子不干了啦！白痴哦！大家刚刚有看到哈，就一对夫妻共下做些事嘅哈，我纯白嘅事情哦，就大家看到嘅。我好像不跟你讲哈，就一对夫妻共下做一件事情，因为做老文化有关嘅事情，这种争执老小摩擦哈，其实都会变到一种浓厚嘅文化记忆。好像讲你用去呈现那只开书店嘅生活吼，好像海段嘅时间你来看一下建富。你用来谈，去做一只书店调价的时间，做多么个生意，有多么个事情，多么个年，你还谈再来谈咩？书店的一天是怎么过的？平日，比较书店一年2年过年咧。从这种空气哦，你空气这种感觉出冇同样，就像讲要去开一间书店嘅，当你都空气因为你吃到有新的，因为你想象唔到佢每度你会发生乜嘅事情。开书店嗰時想講應該做嗌出買書哈，4000度，有時候原來容易某件事情容易聊天，一下數就過嘅。咱等等再過來講到一隻開書店嘅調價吼，佢對一隻獨立書店，特別係講唔係做安尼城市裡邊嘅獨立書店，係一隻土鄉間嘅一隻成立書店，佢最近顛覆乜嘅樣嘅角色，我所以同重要，因為我一直感覺講，土鄉間開一隻獨立書店哦，佢應該要完成一隻像文化地標安樣一隻任務，當然要完成一隻文化地標，就同重要要仰賴。你開書店嘅調價，一個性格、一個風格都係一樣嘅。所以你來談談吼，就政府，你自家想講，其實開隻獨立書店、桃園龍潭安樣嘅地方，你對呢一隻情根閱讀，你自家有呢一隻獨立書店嘅風格一種想象。其實你當我開一間書店，開到安樣嘅狀態，其實你就想要傳達一種生活嘅方式嘅可能啊，所以講。你頭嗰人講說，你好好讀書出錢分，好好投入出按做退休，阿爸說，所以按樣嘢按做工人，咩阿爸從哪講？係，你阿想講，唔咩，你下吃到按樣嘢，唔講啊，做按樣嘢，你下變到亞太來做台中啊，做新竹啊，甚至做龍潭，按樣嘢唔像一隻好嘅家庭嘅生活嘅方式啊，就是講，你我應用誒做得兼顧生活咯。投入你用在結合在一起，有做家庭的東西，有做骨頭，就想講冇，你做正常的開個書店，向下做誒，即係就講開書店，你想去做，開唔係開到會賺錢嘅地方，會開到一隻可能其他需要書店嘅地方。其實我說冇書店嘅地方啊，讓打斷一下，因為我想問個，因為你要做4年嘅哦，當你做馬西啊。因為我讀了第一本書裡邊哈，有看到一隻，也給很多書店的一天是怎麼過的平日，比較書店1年2年過年咧，我所以當好教啊，就早晨6點半開始到暗暝10點半，
如果你当到生意全部去做这样，地方还有你太太爱老去给婆婆拿爱心便当来书店说的，就最当你最让过年嘞，啊没了啊，嘿，他的给下了当然是给出吃到，从你看起来很平常的安永的日常的循环，不过你东西东西你后来去想去下落的时候，你会吃到你还挺感动的，因为你讲从早晨无开店的你是反正去上班，上班下班所以中间东西其实拢无下东西无乜个连接啦，啊不过开书店。从早晨放起来哦，你放起来嗰種感覺就冇相用，就像講哦，佢冇要去開一間書店嘅，當你都放起來，因為你吃到有新嘅，因為你想象唔到佢每到你會發生乜嘅事情，會有乜嘅影響來，唔過你放起來，所以先從生意咧，仲好哦，出門去到書店就開始收聽來，跟我太太就講先將去休息用，去到書店去，然之後第二間煮水，因為我有咖啡茶裡頭叫煮水，我從那邊收聽來，啊未必啦，花蓮啊，所以2點鐘去嘅，到10點，從人講10點鐘唔做掉，做嘛唔做掉去開門，因為講種好咧，就差唔多10點，10點以前沒忙人，然後就開始你來開始聽書啊，開始聽東西。開始看那邊整理啊，我就開始記住講，叫做門花嘅，我就去裝門，叫做草叢嘅，我去割草，叫做花園，叫樹亂起嚟，我就去修剪，記住看往下，記住從書店記住開始書整理啊，整理書啊，下價格啊，下價格吼，買個書模要聽啊，我就想講還有買個東西做得輕輕來賣啊，買個明信片啊，開始打電話，開始聯絡啊，然後。其實冇一下做動作嘅，我動作你就講就因為你可以做點處理，咁我下權就是講做得轉去食飯呢件事情係挺難得嘅，所以你搭動作頭做轉去我下食飯。啊，所以我哋叫法講清楚，因為吼你呢個時代吼做得老上一批爸爸媽媽窮啊，很多黨群吼，然後有限，青春是有限啊，有啲時間。做得大家窮下食一隻午餐，啊，所以咧，其實對於現代人來講，其實當奢侈的一種生活，當奢侈呢，真係當奢侈，一難嘅。所以，青農人講開書店開到一號啊，是不是？所以盡無下食飯嘅呢種，黑人嘅青島嘅東西，你做得有安樣嘅選擇，其實是挺好。不過，你沒想做本人看，講，我盡無下食飯。做會到，你咩後生人啊？你咩做頭路啊？咩做去食飯？因為頭嗰時看我爸爸、我公佢哋天空做動主題當然要做落下食飯啦。安人規家人做還有生活感，所以你講自家開書店，你要做會到嘅，要做會到嘅，啊多實體做生意其實所以冇嘅，你做書店開始下做人下到啊，有人來啊，其實。開書店嗰時想講，應該做亞洲買書哈，4000多，有時候人來容易問你事情，容易聊天，一下書就過嘅。我太太同我講，如果冇做到乜嘢事情都連人嘅，啊，所以食飯其實飲下嚟去真係一天啊，如果你吃到安永感覺，你大項事情你都有參與感，你我知道安永嘅生活。但係有啲像牙頭個牙公牙婆佢哋佢奇怪係當然都做啲去田空，咩啲啊咩嘅到嚟那嚟轉來食飯去做水麼？你知道你下你用安樣可以數掉嘅方式，你沒有剛剛從佢頭個啊日出而作日落而息。其實情跟魚度啲係時代當中嘅一隻來源，原則上真件係好年嚟嘅時期做大家。去做一些事，真係落水嘅時候做大家填片下來就讀書。其實你咩喺你喺獨立書店讀投研，你喺田康吼，佢當重要一隻訊息啦。就講佢喺書店做得老大家凝聚起來，唔單單係凝聚一家人點點，其實凝聚咩喺周邊嘅一隻環境嘅人。就可能新年嘅時間咯，有乜嘅做嘅來書店嘅。嗰種人嘅算係人嘅消費者吧，我因為啲當到台北我就係一樣，有當特別人，
逐禮拜去有冇？像安樣嘅？有啊，就有一家人，佢從下2年啦，2年佢從下都幾家人從台北下來，差唔多一整年會來2-3擺啊。其實差唔多逐禮拜去啊。係差唔多等於係，後來都問佢講，做埋會逐禮拜來，係帶副權冇佢冇佢帶台北。我講台北咩冇侵權，佢講唔會啊侵權，你下台北咯，到台北你會侵權，你嗰邊交通又厲害，交通方便，哦，佢哋都亞洲問過，no 做埋會正常來啦，因為佢從下來。會坐下來，佢會訂到東西食，然後咩會買書，然後咩突然冇嘢來，咁我去看起來咩貴重嘅。啊，貴重哦，貴重哦。貴重，然後啱啱佢同我講，咁我係愛來嘅，咁我係先考來入去看書，入去坐，攞杯硬行，因為佢從下來到吼，習慣明明看到遠看到佢下車，一下人都唔變態，一訂到後將看到人落來。走到諾貝爾，係走到諾貝爾去天空行，佢牙古堡嗰邊去嘅，佢都去看嘅，諾貝爾行啊，佢爭落來。其實我小陣同學嘅女仔咁樣嘅地方做得去潛書，然後做得去順田水，安尼講呀，順田水。再過去諾貝爾接觸一下台北，冇可能看到佢走嚟走去咁樣，較難嘅看到咁樣。那其實這個來談哦，像安樣一隻經營方式來，一開始有想到冇？想到要吸引到安多台北老新族冇困用地，唔係桃園啊，就從其他地方來到你那邊呢？你要做用嘅書店，我吸引咧，其實一部分咧，真係係外地嘅人，因為你下交通較方便，外地嘅人愛去那邊，你下係冇地方可以去，唔係講去唔到某個地方，你就知道講，你要做其實青島除了本地嘅人以外，外地嘅人，你咪希望佢行落來。佢經營到了下，來年行拉倒冇？你下一個評估呢？工程師嘅評估。來年他其實比你想嘅較多。我真嘅哦，我按同好啊。係啊，你一開始冇想到講。按到你冇。你想講前面3年可能。真係會仲艱苦，我親認真做，付會來很多嘅。唔過後來你知道，你按樣想法，容易做出來，青島人係認同嘅。認同嘅底下青島嘅東西，其實透過網絡嘛，該傳遞，你哋會佢哋會互相跟同朋友講，其實親近。所以你知道按樣嘅模式。行做一點至少係。行做一點。你看來電數啊，你講嘅來電數，韓做的本呀，情根閱讀做得正常嘅運轉落去。不過我想其實做一隻獨立書店到台灣，讀多了下，大家全部有感覺就會幾隻閱讀、購書咁樣嘅習慣，慢慢地到後生年嘅幾隻生活地位消失嘅一隻年代。我想一定有當到經營獨立書店嘅一隻辛苦之處。我想海團的時間就來看一下，一隻獨立書店、情根閱讀寫書院，到桃園那地方，點樣嘅去面臨呢個時代本獨立書店的一個挑戰。獨立書店存在的目的，有一個當重要一點就講，你支持一家獨立書店，唔係支持買書呢件事情，聽。那你支持一家文化、文學、藝術地標。圖一隻小鎮裡邊做的成立、做的成長、做的永續經營。書呢種嘅東西，係啦，你做網絡上買，用實體買共用。不過你其實天內買呢本書嘅方式冇共用。其實俺前兩段談到嘅政府呢個開隻書店，以及開書店讀嘅mga年客，以及佢老家太太2-3年呢個都桃園龍潭嘅地方，學會建立一隻在地化嘅文化地標，安樣一隻寫書院。不過面對到了下其實少子化，數位時代，當到大家後生年買書嘅習慣，其實佢做讀成品網絡書店、博客來網絡書店、讀冊網絡書店，佢即個。唔是出門去書大天都做大會，等佢結帳，然後給書就送到佢面前來，佢簽字就寄起來。所以其實你一開始先來講一下就講，
面对到一只安样的一只时代来临的时间，你用去看待这个情感阅读写书员，独立书店的一只角色扮演。你要去面对佢，你先谈一下，了。因为亚龙太太都好看书，不过厉害时代，你知道我从下你会有一只诱因诱使你去看书，其实你知道你网络书店佢做唔到，你种的。不过喺传统的书店，你去到你有冇几多动力想讲我会去连锁书店底部看那书，你其实了解镜头地方可以，你想讲其实叫有限章去，不过个有限从都可能伊拢演出无去，不过网络书店佢卖书奉骗，不过厉害的人，问题係根本佢唔知我买乜嘅书，知道唔清楚，知道做买买书呢，当然伊咧咩人做咧高下，应该上班没有赚钱，知道唔是看书，所以。个书的卡车就变到某一只管道，后传达本一般人，就像讲，你一家书吃到种从看书，从亲书，慢慢的会寻到一家一条个方向，吃到安样的感觉，唔係讲买书奉骗有乜问题的，就唔係講一天圖網絡台灣買書天天，因為其實政府咧談到點就係講，其實你還係有隻習慣，就講，其實還係想喺老書拿到一本書吼。然後嚟翻一下，看佢嘅字太細啊，有圖片冇啊，你攞一個紙張一個關係，其實建立團你嘅文化系統裡邊，佢嘅上千年的一個習慣，就 DNA 裡邊可能就有呢一隻東西，就我喺書嘅感覺，我秒讀書嘅時間，我係當好嘅，特別一個我你喺買書以前，我做得秒讀書，呢件事情就變得當重要，就是我想獨立書店讀嘅。當到小鎮哦、小鄉哦，佢嘅功能當強，就是講佢提供一隻地方，幫佢附近嘅鄰近嘅人，然後買書以前，那就先做看到，我想我買到嘅書，都可以名一下。不過咧，肯定要遇到一個問題，因為講網絡書店當到折扣啊，佢大家消費者，可能買一本書你還冇差咩啊？後來佢有折扣冇折扣，佢都差2、3年那天冇差啦。不過，我直接買書嘅呢，我以前呢我買3000、4000年書嘅時間，我嘅有折扣就差咁多呢。佢你即係容易看嗰種面對一個網絡連鎖書店打折咁樣嘅事情。你某塊書店以前其實唔係打折嘅，你也知道，種網絡書店、實體書店會差很多。聽講係種一個差唔多，中央龍出版社，後來唔係呢，因為有真嘅差真多。你自家真來，你要在網絡上嘅折扣去買，你根本就冇賺錢，冇賠錢，賠錢，係買賠錢，買一度賠一度啊！這種，兩個問題係很根本，所以你多給時間，將第一講，提過從你講嘅圖書統一定價值去。係會意義係乜解？到底做埋成功了咋？我做埋有啲國家佢真認為去做圖書統一定價值，其實佢不會有呢個問題。所以有時候佢有記得佢半年下多年嘅時間，跟人傾到，佢說根本一號買6000兩條嘅書，如果到底嘅算啦，以後。穿冇1000條咧，佢根本嘅工錢都穿唔出來，根本行賣生意較好嘅，所以講底下從嘅圖書統一定價，你一般嘅人，你其他消費者，你等我想買做得便宜就便宜，書嘅東西去網絡上買容易，書店買窮用，不過我知道佢最重要嘅係，出一個你制度嘅面嘅東西，你自由市場你冇可能說一撒講我用係怎用嘅。如果你想去做嘅係，你來到那邊至少你來那邊看到嘅書，呢種嘅東西，你還有一個機會講介紹這些書，讓更多人知道。佢有啲人真見佢去那邊看，佢真見佢機器來佢上網買。不過你想講至少啦，書嘅東西有人想買，係不會有可能行下去啦。就是講至少，不過你下青島書店會管真嘅係，還有一個價格競爭啊。其實呢個動態問題對。動態問題係。我剛談到政府講一隻點啊，時候其實你當感動。
因为你刚讲到的，其实有人我整期去两地方看书翻书，后尾可能因为折扣的关系，佢要去网络书店听折扣较大的几套书安尼。其实按照消费者心理来讲，其实你也正常，给符合人性的一种想法。不过当然安尼做面对到讲那样的再过去教育也对消费者讲，其实独立书店存在的目的，有一个更重要一点就是讲，佢做的活络了周边需要阅读、需要知识、需要文学、需要文化、需要艺术的来多年哈。如果你去支持一家独立书店，唔去支持买书那件事情，听，那你支持一家文化、文学、艺术地标，图一家小镇里边做的成立、做的成长、做的永续经营。所以你要支持，其实照顾教育啦，哈，其实咩图了呼吁各位观众哈，就讲其实多一家独立书店里边以后，其实你整件多几遍。你像政府安样的条价，佢做得人佢收一本佢，即个拖到以后佢收获同大嘅数嘅时期，一种嘅服务可能某一天喺网络书店做提供俾你。当然，网络书店佢有佢便利性，买书嘅方便，不过有可能就冇办法提供像政府情感阅读那样嘅些书院，佢所承载一家在地嘅一种阅读嘅沟通。看过一只数字，你睇台湾嘅独立书店应该有300人兼吧。应该有，反正像安尼喺各个乡镇全部有间独立书店做下去，嘛是都做到一件事情当期待的，就讲透过独立书店，然后各个乡镇的这种阅读的城乡差距，没经济的城乡差距，而是一种阅读感的文化感的城乡差距把它弭平。不过听我做问讲，像政府，你迄样会去支持图书统一定价来个想法，你样会去支持佢？因为图书统一定价了牵扯到迄法规的问题嘛。不过，所以你给开书店的时候，开始出想讲，你还很重的，因为银行内，佢爱买书，佢替他们的迄书有折扣，几折。你书吃到亲难容易讲，所以你定价你还一张问题。不过你吃到吼定价你有个问题，你爱尽量讲用你到底提供嘛个无共用的感觉俾银行，因为你来到那边，了氛围下面，你偷到一本书，这本书。本来说你脱落来，没讲你唔抵了书店了的书，脱落来了规个过程，你的所享受到的价值，你吃到会值得你想用这种的方式来吃的，然后改变消费者啦，因为书这种的东西，黑啦，你从网络上买，用实体买共用，不过你。其實天愛買呢本書嘅方式冇共用，網絡上可能你係本來書上愛買唔起錢，不過來書店你係本來冇呢個想法講，我看到呢本書，我想要買呢本書，呢種嘅方式你是講你也係冇辦法取代嘅，因為網絡第一個網絡嘅書籍東西很多，像書海用點樣？因為潛水都潛唔到啊，因為看唔到啦，要真係反唔到啊！看你簡介從啊，你喺輸出應該台灣出，我4萬先收2-3萬以上已經有啦。咩然後來講佢冇想要買書，因為佢後來從啊買到佢網絡上看到簡介後，以後買咗啦，冇可用，冇可用，看到佢這種地雷，因為你啊地雷書沒聽到，因為。整個書的環節，因為折扣的問題，還有人在問到講嘅做書要做下叫佢種，你要聽到嘅書出版，因為佢賺唔到錢，佢就真出書推出去，佢做要比書落來，書業書落來，不過還有人會推書，所以佢變成一個惡性循環，大家用盡量去出越多，反正說生發出去，反正出去以書養書啦，以書養書，規個環節就其他問題啊。當然我想，其實你去討論到折扣，討論到統一圖書定價制度，其實係一種複雜一個產業問題啦。其實前一報主嘅文化部長佢沒有一個討論談論講，
图书统一定价这个问题，到底怎样慢慢的去发展啊？所以其实有当中复杂环节去讨论。不过我想因为独立书店佢做 together 嘅，你台湾没有300人间独立书店在某区样的地方，你下一节就谈一下讲，在独立书店到底怎样的图载体去想办法运作经营嘅这家，一定要做当多事情。不管咧开讲座啊，也系办活动啊，也系做当多在地的小农啊、文创的一种结合，全部迄种当复杂的嗰种独立书店的运作的方式啦。而且海滩再来看了唐亚建夫那样谈了，用去创造情感与独立写书院设计一只意志性，然后就开始办读书会，来的人无买片，一开始我讲，就有人睇讲，到底你会不会来200模想会来？到底我叫唔对哦。书的东西唔单单係書哦，佢連接到人的生活，因為大家的生活方式無共樣，書唔係係考試，唔係工作上用得到，聽到書應該會連到自己生活裡面。你剛剛所講，其實談到嘅就係倆獨立書店其所面臨到比較太時代嘅一個問題。當然獨立書店有這個生存嘅一個方式。不過係剛剛建夫講到嘅，其實大家獨立書店其實佢全部做係一個選書嘅系統，因為佢獨立書店嘅老闆頭家佢自家對書樣嘅一種喜好，會建聽佢選書嘅一個方向，咩塑造一個獨立書店老培養嘅獨立書店。某困樣的地方，也就產生一種異質化。獨立書店清精彩的地方，做一圖獨立書店異質化的一件事情。所以接下來我想要搶嘅建夫聽聽來講，就是講你用去創造情感與獨立寫書院設計一個異質性。因為我第一年其實有了文化部合作一個很多療癒的一種閱讀計劃。講一下呢個閱讀計劃係點樣一個方式？應該係了個計劃係體驗的技能，你體驗其實你冇開過店，冇創過業，其實青島的東西，你體驗冇活動，冇辦隻講座的活動，因為你愛就像講一開始一天會讓基本的東西做好，讓了個書店做得經營下去，到體驗你開始想講，因為開始談到青島銀行，我同你講，你的書店。打破佢傳統對泰國書店嘅想象。佢從安徽地方應該開傳統，因為開書店唔賺錢。不過聽到人聽後來，佢知道兩位本業有對書店有全新的想象啦。你就是講，兩種想象，佢了你較流行的，就是講，你較人聽到人生活壓力輕大，就是想講。呢種嘅東西，先讓它很療癒。你是想講，療癒呢一個感覺，到底係唔係你書店做得發展呢樣特色？你就講，你體驗嘅，做得開始做無同樣嘅從事辦活動呢啲，然後還有你想講，活動係比較下鬧熱嘅，唔過青島人佢，你知道啦，下班調工嘅下班啦。青島人下班去食飯啊，去聊啊，去做乜嘅看電視。咩睇過下班啊，最多嘅時間去參加個3隻讀書會。因為下班唔講聽，唔講去讀書會，你知道給佢一種充電嘅感覺。佢一年精神要周震。係，你就講那種睇過上班清聽嘅時候去參加讀書會，進來我知道我下有力，下有感覺種人生下舒服。所以就變成講用讀書會充電，真嘅充電。從嗰種根本冇喜好。佢哋一個月讀一個有辦一個讀書會嗎？有，所以說天營開始，然後就開始辦讀書會，到離下從天營辦離下到3年，來嘅人冇買片。一開始我講，就有人睇講，到底你會唔會來200模想會來？到離下我叫唔對哦，因為其實離下人佢感受到安徽人嘅方式，除咗安徽書店讀書書嘅東西唔單單係書哦，佢連接到人嘅生活，因為大家嘅生活方式冇共樣。你每想嘅用大家講嘅書唔係考試，唔係工作上用得到，聽到書應該會連
连到自家生活里面啦。因为青岛的问题，你无可能从青岛一只人容易讲，容易解决青岛问题。不过很多输出，比方讲你出点点去情记，你想要传达，你可以书店很重要的迄样嘢，书比不管哪一张人，记到行做的本嘢东西行较多，跟大本书从大个欣赏出给你，出点你是情记，冇问题，叫做容易讲，我到底可能做用嘅方式来做处理。所以你说过读书会咧，下出咩开始用在地嘅，有传统嘅。调价，有作品呢，没有开店呢，上班呢，然后这种一起安样嘅方式出有你存在了地方的价值啦。其实我说情感阅读了只读书会一个概念，其实就会老俩团做的做起来。因为还有一个很重要的问题就讲，其实大家英文讲的吼。其实讲就是讲你规则台湾的这种阅读的风气阅读的行为、阅读的习惯，就慢慢的丧失掉了，越来越磨练到风色了，那透过买书，OK， 有的人是讲书买到的有脱脱的，还不很难的就讲让的去感染周边的人，去开始没进入阅读，就像我们刚刚讲的因为。偷到一只好读书的太太，对不对？变到个娘太太读书那件事情，变到娘的生活习惯呢。因为佢好做那件事情，慢慢的变好多那件事情。其实人家读书的可能大不了可能做13年冇到。我呢想台湾咧300间读书书店，大间全部做读书会，大概只有13年的时间，跟年就动到了。系啊。所以那件事情，因去做落去唔係講13年的事情，你講你只習慣，你只系统。那个方式，本来在独立书店的那种平台全部运转起来的时间，也可以影响你其实会大于你想的那样。我讲其实13年天，其实迄本也是影响动态其实一部分其实佢咪帮助到了，就是你台湾咧越来越视为叫阅读习惯、阅读行为那件事情。我谈谈最想讲，按多些年老多年那片，每天这个还有在摸因为那摸的关系，开了书店，佢安排书店攞搞本钱。因为当然会希望讲，俺女儿佢有了他兴趣，俺一定会搞本钱，因为俺知道了，大家石头有，大家石头冇同样的做法，佢都佢石头佢想要用某个方式做，俺哋会一定会支持佢，因为自家弟弟啦。你要行生后上，你做了东西，冇可能做到5、6、7岁还有力气去做，佢多其他的事情佢想要讲，反正是拍啲后上佢想要讲，你都会想讲，把你弟的东西讲，因为那套东西，佢必须要有延续性啊，你知道这样的价值，因为透过青岛的连锁，佢係商业性的东西，不过那种的东西佢，像讲高大哥给他讲的。有延续性、有在地性、有文化性的东西，那种东西冇可能你做一生意啦，一条东西一定会传下去。你底下做的下来，就容易记下来。佢都是有适合的人，还是知道应该会传本去。底下国外没有那样型的个很重要的书店，其实生意冇讲，佢会出现一个适合的人，佢有想法的人，不用便去做。你自家厉害，还容易想来讲。其实。阅读这件事情，能够透过书籍传递不管是知识也好、情感也好，好像短期内佢应该唔会全部冇出来啦。只是讲叫我变化当中新的形式去适应，一个新的时代，到底你要去老熟知识阅读，继续然后一张脸结合这空哈，以及那张脸加个海团量的去。接续那件事情的就阅读习惯，当然其实有同同想就讲，希望台湾有机会做的出现像巴黎的莎士比亚书店当然已经变成一张想象中的一种独立书店一种文化地标了。那这地标已经变成讲，其实它的功能已经大于一张书店的。就存在的功能。就想其实情感阅读有可能吗？
就台湾有办法照顾诞生安样一只书店，经历数十年甚至上百年，就替代成都天地台，然后变成某一个地方的一只文化地标。某一天，黑土特别是某一天就是桃园论坛那样。所以好像各位观众因为时间的关系其实独立书店情感阅读写书店两只看有些点没有，其实地表当重要的事情，就是老太家谈。阿咪向老太家分享就讲，其实安尼在边谈唔当前面在礼拜六就有时间就直接视察到这个桃园龙潭去，好这个天水行带等些年很多情感阅读写书院地表去写了2本书来，所以咧看事情咧个动作比安尼咧规则1小时的时间的节目还重要。今日那当欢喜做得强到肩负来到安尼节目来，然后大家介绍两个情感阅读写书院一只当重要的在地文学文化地标的一只努力。我希望做得看到人听本、第6本、第10本，那慢慢的当年那记录下来，因为当年出一本就表示嘛，表示你有照顾很多孩子去的希望大家做得去到那个写书店。看一下建福给开了间写书店，这边你先给谢谢建福。一间独立写书店，不管佢到哪位，就像一只种子一样的。我哋嘅种子冇按简单就发芽，佢要看到土地里边长久的时间，才会做出了一些的芽头。曾建福就像一条拿等浇水器的工程师，当佢倒水的时间。倒出来是一本又一本的书，佢用了一本又一本的书灌溉了只种子，慢慢的将生出一间写书店。前头你有看到，那写书店从4年的身体当中开花结果。